欢迎收看小婆汽车资讯，我是当家车手阿珍。女孩们买车最注意的是什么呢？是配备、操控还是油耗？如果你最在意外形，那三洋最新推出的女性车款 CLBCU 绝对不会让你失望。CLBCU 是三洋推出的第二辆跨界车款。CLB 取自意大利文 Colibri， 也就是蜂鸟的意思。从命名上就可以看出，与曼巴 MMBCU 属于相同的 CU 系列。既然与 MMBCU 同为跨界车款，自然也是采用了仿生设计，选择有着森林女神别称的蜂鸟为意象，将身形小巧、羽毛鲜艳以及灵活飞行的特色都融入 CLBCU 之中。因此可以看到 CLBCU 有着非常小巧轻盈的车体，圆润的车壳造型正是蜂鸟振翅飞行的意象。除了抢眼的车色之外， SYM 还替 CLBCU 增添了许多细节，像是车侧的幻彩造型明板，或是车尾的炫彩后扶手，以及尾灯的这块 SYM 明板，每个小细节都采用了多变的色泽，像是在车辆添加了许多小饰品的感觉，让你看到就有好心情。既然是专为女性设计的车款，在使用上自然有很多贴心的地方。仅有94公斤的轻巧车重，能够轻松穿梭大街小巷。省力中柱的设计，则是让力气小的女生也能轻松力车不求人。考量到女骑士娇小的身形， SYM 特别为 CLBCU 设计了宽度较窄的把手，以及距离把手较近的刹车拉杆。你看，操作起来是不是很轻松呢？一电使用平整化的设计，搭配 755mm 的低座高，轻盈的主座性能减少骑乘时的压力。但要说这一电最特别的地方，是它在侧边采用了猫抓皮材质，防刮又耐用。这我还是第一次在机车上看到。啊，还有，这可旋转的后照镜，在脱下安全帽后能让我快速的整理装法。介绍完了外观以及贴心的人因工程，接着来看看车辆的配备与科技吧。 CLBCU 采用与全新迪爵相同的 Amis 双火星塞引擎，透过不同调教方式创造出更为轻巧的加速性，油耗也有着每公升 60.9 公里的高水准表现。而在置物空间的部分，可别看 CLBCU 小巧可爱，22.5 公升的大车厢空间，可是连我的手 A J Cruise 都放得进去。脚踏空间则能横放常见的20寸登机箱，前置物还能放入 800cc 的水壶。果真如 SYM 所言，像蜂鸟一样小体积大容量。 CLBCU 全车采用 LED 灯具，不仅照明度好，造型上也有很多的变化。若你也常常使用手机导航，也别担心， QC 3.0 快充功能提供源源不绝的电力。在车辆配备方面， CLBCU 与多数女性车款相同，采用前后10寸轮圈与单枪后避震器设计，提供轻巧灵活的操控感，非常适合都会通勤。 CLBCU 共推出了 CBS 2.0 与 CBS 2.0 Keyless 两个版本，以及白、深蓝、浅蓝、粉红与银五款车色，不知道大家觉得哪个颜色好看？至于要选哪一个版本，只能说用过 Keyless 就回不去了。看完 CLBCU 的介绍，你觉得如何呢？快留言跟我分享吧！今天的影片就到这边，喜欢的话记得按赞、分享、加订阅，并且开启小铃铛。我是阿俊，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